这是一处绝美的地形，而我们能否用机械动力和瓦尔基里模组将眼前的一整座山都打造成机械之城呢？蒸汽驱动的飞机，山间转动的巨大齿轮。这个系列我正致力于去完成这个目标。欢迎来到蒸汽朋克世界。基地里的这艘飞艇呢，是我很早之前就见到的。我们的飞机和望航车都有停的地方，我觉得是时候为这艘飞艇建造一个船坞了。之所以拖到这个时候呢，是因为它实在是太大了，完全不知道把它放在哪里。现在的话，我打算把它放在远离基地的地方，主要是我怕建成之后船坞太大，主基地这边呢就会变得非常的卡顿，而把船坞建在外面的话，我们就没有这个烦恼了。不用担心卡顿问题的话，我们就可以尽情的发挥我们的想象力了。至于建造地方呢，我已经选好了，这边呢就来带大家去看一下。就是这里了，它正好在我们基地的正西方。这里的地形啊，看起来非常的复杂，我感觉把船坞建在这个地方的话，还是非常不错的。这里的话，群山环绕，我们就把船坞呢做到中间去。不过这中间的地形看起来不是特别的平整啊，这些凸出来部分呢，我们是不需要的。所以接下来呢，我们就来简单的给它平整一下。OK， 稍微的处理了一下这边的地形啊，不过不知道这边的地方够不够用啊。这边的这个地方看着不大，挖的石头倒是不少。我大概的看了一下，这边差不多有快3万的原石了。接下来呢，我们就去把旁边的飞艇开过来，看看这块地方合不合身。看起来的话，好像还是稍微小点儿。那待会儿我们把后边的这个地方再给它处理一下。那么接下来呢，我们就要正式开始搭建这个船坞了。这么大的地方还不知道要建多久呢。不管了，直接来吧。好家伙，光是铺这个平台就消耗了我们快1万的铜锭了。要不是之前我们囤了很多的矿啊，估计这边的这个建筑它就要烂尾了。现在这个平台呢，外边还是光秃秃的，看起来非常的不靠谱啊。那么接下来呢，我们就来在这个外面呢，给它稍微加一点装饰，就像这个样子。OK， 不多不少，加的刚刚好。有了墙壁外面的这些支撑啊，现在这个平台看起来就是非常值得信赖的样子。不过现在这个平台看起来还是非常的矮啊，一点气势都没有。所以接下来呢，我们就在这个平台基础之上，再搭建一个2层小平台。
OK， 稍微的花了点时间啊，我们这里的2层小平台也是搭建完成了。这边的这个楼梯呢，方便我们船员上下这些个平台。至于平台下方呢，这边目前还是空荡荡的，还不知道要塞一些什么东西进去呢。而平台上方呢，我已经规划好了，到时候呢，我们这边整几个起落架，中间的这2个柱子之间的间距非常大呀，如果不造点什么东西装饰一下的话，看起来就会非常的别扭啊。那么为了避免这种情况呢，我们这边简单的整了一个东西给它挡一下。平台的底下呢，塞了3个涡轮电机，用来给整个平台发电用。3台电机呢和前面的这个金色的大圆环是通过铰链连接在一起的。大圆环穿过平台接触下面的洋流，靠洋流推动它转动，接着通过发电机转化成电能。这个设定上是这么设定的，实际上它并不能发电哈，只是起装饰作用的。那么接下来呢，就是上面的起落架部分了。我打算做4对钢结构的起落架，供整个飞艇停泊用。直接来吧。OK， 现在整个船坞大体上就是这个样子了。不过现在这并不代表着这个建筑就这样完工了。可以看到整个平台的内容还是比较少的。那么接下来呢，我们就来为这个建筑再添上一笔，为这个建筑稍微的加一点细节。